判断男人爱不爱你，第四句说得好准。爱情是否健康，在于我们以什么样的态度对待爱情。是我爱你，所以需要你，而不是我需要你，所以我爱你。一个男人真正喜欢一个女人的时候，他的举动无不再是表达他的真心。一个男人爱不爱你，体现在以下五个方面：一、爱你的男人时刻关心你，联系你，生怕自己一不留神就再也见不着了。不爱你的男人不会主动联系你，即便你的电话、微信主动联系他，他也懒得回你。二、爱你的男人为了给你一个衣食无忧的生活，努力工作打拼；不爱你的男人只是嘴上说，却从不付诸行动。三、爱你的男人会关注天气变化，时刻提醒你增减衣服，注意身体；不爱你的男人和你电话、微信只会敷衍了事，多一句话都是懒得说。四、爱你的男人工作忙的时候会告诉你早点休息，不要等他；不爱你的男人即便自己压马路也不会联系你，更别说带你去哪里玩。五、爱你的男人会顾及你的感受，和女朋友、女同事相处时会懂得分寸，生怕你多心；不爱你的男人总是抱怨你有没有别人的女朋友好，在他的眼里只有你的缺点，看不到你的优点。六、爱你的男人会让你走进他的生活，带你去见他的亲朋好友；不爱你的男人不给你了解他的兴趣爱好，你要走近他，他却始终和你若隐若离，更别说把你介绍给他的亲朋好友。